tells me he has a very serious problem. Let's go. 肖总，林叔负责的安达面包生产线出问题了。前2天叶繁星的繁星有约报道了我们安达面包的质量问题，说我们安达大量使用过期的原辅料。现在各方面都在跟进这件事情，您赶快看一下新闻吧。日前，著名访谈节目主持人在节目中曝光了我市龙头企业阳光百货的面包原料过期，同时存在苯甲酸、苯甲酸钠、富马酸2甲酯等严重超标。听说安达面包被查出来原料过期5个月之久，是真的吗？是啊，安达面包主要受众真的中小台商，阳光企业如何面对自己的企业良心呢？对啊，林总，我说的都已经说过了，无可奉告。林总，回答一个问题。林总，回答一下吧，林总，回答一下。知名女主播叶繁星报道面包过期丑闻，刚拿内地传媒大奖，有望再夺亚洲大奖。繁星姐，好漂亮，漂亮吧？真美，是吗？嗯，来，坐，今天穿的真漂亮，坐这儿。这个叶繁星，拿着我们阳光集团的赞助费来做节目，靠的，就是报道我们阳光的黑木耳出名捞钱。哼，亏他做得出来。干嘛的？票呢？我是叶繁星的粉丝，我过来看完他领奖就走。哎，那你票呢？粉丝也得有票啊。这个。哎，对呀。哎，没票就赶紧走啊，后面都等着呢。快点好吗？就是啊，在后面排队去，排队。来，大家别着急啊。谢谢。收泰了，这不是叶繁星的公司吗？为了我偶像，拼了！女士们、先生们，现在为您揭晓，获得年度风云人物奖的是叶繁星。Ladies and the award of Lady of the Year， 叶繁星姐。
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天都是小星。看看是谁第一个恭喜我。白星，你怎么了？哦，刚才在台上光有点大，可能头有点疼。没事，我应该休息一会儿就好了。哦，好，那你什么时候准备可以走了？告诉我。嗯。叶繁星，我知道你那年夏天在游乐场做了什么。哈哈哈哈哈！叶小姐，门口放着送给你的花。谁送的？不知道。享受你现在的成功吧，站得越高，摔得越狠。I am 魔气。好点了吗？叶主播，我是你粉丝，我有幽闭恐惧症，看到你太激动了，所以才不好意思啊。你是我粉丝？啊，是啊。这个，你送的？你说花啊？我想送你的，但是我送不起，太贵了。不是你送的。嗯。那你是怎么进来的？嗯。好吧，下次小心点儿。没什么事情，你可以回去了。还有，这里不是随便谁都可以进来的。那个叶主播，你能给我签个名吗？我是你3年的粉丝了，你的每一期节目我都看过。我也想跟你一样，成为一个永远追求梦想的人。我的梦想是当一个设计师，能帮我签个名吗？好。谢谢。不要放弃自己，永远怀抱梦想。叶主播，你写的太好了，我会加油的。加油！哎，你谁啊？我是叶主播的粉丝。哦，繁星，车已经准备好了，可以走了。
爸。哎呀，哎呀，我们家的大英雄回来了，我的宝贝闺女，太好了，太好了，获了这么大一个奖，恭喜你，恭喜你啊！谢谢爸爸。哎，你看，哎，香槟都冰好了，蛋糕也做好了。哎，这蛋糕可是你妈妈亲手做的，她今天可高兴了。我妈今天心情好啊？当然好了，你获了这么大一个奖，她能不好吗？不过我告诉你啊，她今天肯定会喝醉。为了让妈妈高兴，我以后要获更多的奖。对了，我们很期盼呢。哎，妈呢？啊，在画室呢，一会儿就出来。哦。太棒了，真得夸你。你看，已经差不多了。哎呀，我说老婆，没开始呢，你怎么就喝上了？哎，不过今天这日子值得庆贺，等会儿我陪你喝2杯啊！哎，老婆，来，坐啊！哎，慢点，哎，好，慢点。妈，谢谢你帮我准备的蛋糕。你看，这蛋糕是不是做得很漂亮？特别漂亮。这是用来庆祝谢谢妈。你妹妹24岁生日的。Happy birthday！ Cheers！ 我昨天做了一个梦，梦得特别真实。梦到你妹妹在一个海边买了一张船票，然后对我说：“我夏天就要回家了。”啊！醒来之后，我连那个门牌号都清楚的记得，是25号。谁知道，就在我想要看清楚的时候，我醒了。我竟然醒了，气死我了！老婆，别说了好不好？梦就是梦，梦里边的事情怎么能当真呢？你不能总生活在你的梦里边。今天繁星得奖，是个好日子，我们应该来为这个庆祝庆祝嘛。我是庆祝，我刚刚不是说了为我女儿生日庆祝吗？老婆，我们失去女儿20年了。错，是19年6个月03天。我一天一分一秒都会记得。干什么？啊？你们连她生日都不记得了？你是不是一直觉得，一直都认为，这个家只有你繁星一个才是我的女儿？不是的，妈，我从来都没有忘记过妹妹。老婆，咱们不是说好不提了吗？为什么不提啊？你们是不是当她死了？你是不是根本就不想你妹妹回家？我想，我当然想。当然了，我的女儿回来才是最重要的事情。今天，我就是要为我的女儿生日庆祝，也要为她早点回来而庆祝。干杯！
我常常在想，如果时光能够倒流，如果我不曾贪恋过窗外的世界，是不是这一切就都不会发生了？再见，再见了。好了好了，咱们不要再看了啊！这次没选上的小朋友呢，下次呀好好的表现。一旦被新爸爸妈妈选上了，以后啊就可以有家了，好不好啊？好。来，过来吧，过来吧。我查过了，我们符合退养规定，是合法退养。而且这个孩子啊，性格也不好，成绩也不好，确实不适合我们家呀。硬要我们把他带回去啊，对孩子本身也不好。孩子呢，你们是可以退回来的，但是不要因为自己有了孩子，就说我们的孩子不好。走。爸爸妈妈，洋洋，洋洋，洋洋被退回来了。听话，洋洋，不哭啊，走了。洋洋被退回来了。把你的玩具给我。这是我爸爸妈妈给我买的。他们不是你爸爸妈妈，他们已经不要你了。不可能，他们是出差去了。他们说过，那里就是我的家了。他们会回来接我的，明天就会。随便看见一辆车，我以为是他爸妈的车，就追过去，这不傻吗？哎，不要再看了，来来，快回去，回去了啊！孩子乖啊，回去了，回去了，回去了。来来来，快点，走快点，回去了啊！快点，快点走了。我说老婆，咱们还是先看一看人家推荐的孩子。一定要领养回家吗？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领养回去干什么？既然咱们努力了这么多年都怀不上，那就干脆领养一个吧。这么多年没怀上，不代表我永远也怀不上。如果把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小孩领养回去，那不就是在天天提醒我，我是一个不能生小孩的女人，不能为你传宗接代。哎呀，你话可不能这么说。你看看，你看看人家领养孩子的家庭，过得不是很幸福吗？算了，如果你真的不愿意，那咱们就回去算了。那就先看看吧。哎。猴子，猴子，过来。就是这个小朋友。叔叔阿姨好，我叫猴子，今年7岁，上1年级，会背99乘法表。我100米跑学校第1。好好好，真乖啊！来来来，吃糖吃糖啊！谢谢叔叔。来来来，乖。老婆，你喜欢哪一个？谈不上喜欢不喜欢，先看看吧。老师啊，我们主要是想领养一个女孩子。哎呀，我们这儿的孩子你们都挑的差不多了，我觉着啊，如果你们不是真心收养的话，我看就算了吧。不，我们是有诚心的。还有没有别的孩子啊？孩子，你怎么一个人坐在这儿啊？这孩子会画画哎。孩子，
你画的是什么呀？我画的是妈妈。老婆，你看这孩子。热西啊，我们回家喽。热西啊，这是你的房间，以后啊，你就住在这儿啊。宝贝儿，怎么了？我觉得现在太幸福了，我以为是在做梦，我怕我一觉醒来，这些都没了。傻孩子，以后不要哭了啊！你现在有爸爸妈妈，以后你就有家了，知道吗？会很幸福的。妈妈，回来啦！我又考了100分。哎呀，哇！快来快来，给妈妈看一下。哇，好聪明啊！哦，你真乖。好，妈妈呢奖励你，这个周末带你出去玩。你想去哪里玩啊？我要去公园玩。去公园玩啊？好，那我跟爸爸带你去公园玩，好不好？乖宝贝。老婆别动，别动，我来开啊！哎，小心一点。哎，慢点慢点啊，我来扶着你。哎，你可不能大意啊！我告诉你，这得加倍小心。没那么夸张了。哎，小心小心。哎，慢一点儿。
哟，我的宝贝儿，我的小宝贝儿。若曦，快让开，把他带回房间去，快回房间去啊！走喽，回房间喽，走喽。妈妈。哎，好了好了，别哭别哭了，小宝贝儿。哎呦，不哭了，你看。哎呦，老公啊，如果早知道这样，我们真的不应该收养若曦。哎，可不能这么说了，让孩子听见了多不好。因为我们收养了若曦，才给我们带来了好运，才有了我们自己的孩子。以后啊，可不能厚此薄彼啊。话是这么说，但是，毕竟一个是亲生的，一个是收养的，怎么可能一样呢？不能这么说。如果没有若曦，我们哪来的繁星啊？哎，你看他笑了，笑了，哎，你回来了，蹲在那里干嘛？妈，我考试考了100分。饿吗？饿了去喝牛奶，吃饼干吧。你们不等我啦？妈，我等你。来。爸爸回来喽！哎呦，爸爸，哎呦，繁星啊，来亲我一下，来亲我一下，回来了，回来了。哎，若曦啊，哎，正好我在机场给你们买了几盒巧克力。来来来，这是繁星的，这是若曦的，谢谢爸爸。这个是妈妈的，我也有啊。当然了，妈妈也有啊。哦，那你喜欢，妈妈送给你。谢谢妈妈，姐姐你都要给我。不行，我是要留给妈妈的。就让让她了。给我！你看这孩子，给我！不给！哎，慢点跑，慢点跑啊！若曦，你就让让妹妹嘛。繁星，叶繁星，繁星，叶繁星，繁星，繁星。找到了吗？没有啊。哎呀，这孩子跑哪儿去了？我们再去楼下找一遍。繁星，你到底做了什么？妹妹要吃巧克力又怎么样？你为什么不给她？你逼得她要去那个洗衣机里面偷吃，你知道她这样会死的吗？妈，不是这样的，我只是想留给你吃的。
你给我记住啊，这个家里所有的东西都是繁星的，她要什么都可以。我知道了妈，我知道了。你是姐姐呀，你是要让着她的。以后再让我知道你欺负她的话，我下次不会放过你。我知道了妈，知道了，知道了。记住了吗？我记住了，记住了。你还不给我走？哥哥，我要啊，我要啊！不行，不行，妈妈会骂我们的，不行啊！我要我干嘛？哎，不管你了。上一次已经把你妹妹逼到洗衣机里面了，你这次还要火烧她，你是不是想逼死她？是不是啊？不是这样的，妈，不是的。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想什么吗？你告诉我，你心里是不是嫉妒她？说，不是这样的，妈。说，你说。够了，别再打了，你不能这样打孩子。你知不知道啊？我们的女儿烧了一个很大的伤口，她只有4岁啊，这个伤疤一辈子都消不掉了。你告诉我，你为什么老是欺负你妹妹？你说。不是这样的，妈，我让繁星不要玩烟壶，她不听我的呀。她才4岁啊，她懂什么？你就不能把烟花抢过来吗？我怕我抢了她烟火，你又骂我抢她东西啊。你现在还怪我是不是？不要再打了！我不想再见到你了，你给我滚！若曦啊，你先上去。风平啊，繁星已经去过医院了，医生说没什么大碍。什么没有大碍呀？医生已经说过了，她这个皮肤烧伤了，伤疤一辈子都会留在她的身上的。事情已经发生了，你生气又有什么用呢？你教育孩子得讲究点方法。我们的女儿被他烧成这样，你还跟我说什么教育方法？他差点把我们的女儿害死。我不管，你赶紧把这个野孩子给我送回福利院去。妈妈，为什么你不爱我，妈妈？我到底要怎么样你才能爱我？妈妈，为什么我不是你亲生的？拿这个过去给妈妈，妈妈会不会原谅我呢？昨天妈妈刚打完我，哎呀，不管了，我还是去试一试吧。妈，我好了，这个送给你，回来再戴吧。妈妈，这里是福利院，为什么带我来福利院啊？今天妈答应老师要拿礼物给他，你帮妈妈拿，把这个礼物呢交给老师，好吗？另外呢，妈妈买了你最喜欢吃的巧克力，乖，帮妈妈做点事情。老师要下班了，你快去啊。
妈妈的亲生女儿，没有人知道我曾经做过的事情。就让这一切像这个福利院一样，成为一座废墟。在废墟上开出的花，虽然有毒，但那是我的全部。他跑到哪去了？我以为他跟他自己的小伙伴玩去了呢。孩子不见了，我们上哪儿去找啊？若曦，若曦！若曦啊，快跟爸爸进屋！快起来！起来吧，洗个澡，回家睡觉了。快进屋吧。好，接着，小心点，快点，过来。我们去游乐场玩吧。我妈妈不让我去游乐场玩，说最近有坏人在那偷小孩。是啊是啊，我表弟就是在游乐场丢的。姐姐陪我玩捉迷藏。不行，自己出去玩吧。不嘛，我要嘛。不行，你还发烧呢，不能出去玩。那你就把心仪项链给我。不行，这是我做疗送给妈妈的。不嘛，给我。小繁星乖，回头姐姐有空再做一个送给你。不嘛，那你就陪我出去玩。妈妈会骂人的。爸爸妈妈去奶奶家了，他们要晚上才回来。你自己玩，姐姐要写作业。不嘛，陪我出去玩，不然我就告诉妈妈你欺负我，让她打你。哼！真的要出去玩吗？姐姐，你把项链给我。烧退了才能吃雪糕。不嘛，我要吃，我要吃！不给我买，我就让妈妈不要你了。好，那这样，我去给你买雪糕，你在这里做旋转木马，做完以后在这等我，不许动，知道吗？好。
夜没有星光，一片漆黑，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展开着双翅，在等待着这个灵魂。夜没有星光，一片漆黑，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展开着双翅，在等待着这个灵魂。夜没有星光，一片漆黑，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展开着双翅，在等待着这个灵魂。繁星，繁星，你看妈妈买了什么回来给你？繁星。夜没有星光，一片漆黑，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展开着双翅，在等待着这个灵魂。哎，这么早就睡了吗？楼上呢。啊，妈妈叫你呢。夜没有星光，一片漆黑，在黑暗中可能有一个站着的天使，在等待着这个灵魂。繁星，繁星，繁星。妈，我是若曦，不是繁星。妈妈好想你。妈妈好想你，妈妈就知道你。这就是繁星，繁星从来都没有走失。我们家从来就只有一个女儿，她就是叶繁星，对吧？嗯，我是。知道，如果你还在我身边，你一定是特别乖、特别乖的女儿，特别漂亮，特别可爱。我知道你将来一定会考上最好最好的大学，每个人都喜欢你。我知道你一定是所有人心目中最耀眼、最耀眼的那一个，因为你是妈妈的心肝宝贝。
因为我的女儿就是这么优秀。我知道，将来如果妈妈牵着你的手走在路上，所有人都会看着你，肯定很羡慕。我有一个那么完美的女儿。爸妈，啊，妹妹丢了，你们还有我。从今往后，我就叫叶繁星。我会成为你们期望中的那个女儿的。叶繁星，我知道你那年夏天在游乐场做了什么。小韩呐，你凭什么挺我的职啊？我告诉你，我跟董事长在一个小店面一起打天下的时候，你都不晓得在哪里。现在倒好，跑到我面前耀武扬威来了。我知道，你一直想我们这几个老的碍眼，一直想找个机会把我们给蹬走。口口声声说为了什么公司产业升级，都是幌子。我告诉你，你不要仗着董事长信任你，你就为所欲为。我姓林的，可不是什么好惹的。林叔，哎，你就别。上台。肖总，林叔可是跟着董事长一起创业的元老了，这件事情，要不我去跟肖老汇报一下？不用了，我自己会说。肖总，这个是 Showtime 下年度的招商方案，他们刚刚报道过我们的负面消息，惹得我们一身骚。他们规模再大，也是一家网络节目制作公司，居然张口就是3000万。繁星，繁星，哎呀，奖你也拿了，面子你也有了，这个里子咱们还得兜着。今天晚上尽快安排一个饭局，哎，要不咱们做一档节目来正面宣传阳光。
我们没有做错任何事情，为什么要卑躬屈膝？如果我们这样的制作机构都没有良心，那这个社会会变成什么样子？好一个社会良心！我们这次算是真的领教了。不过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这样的做法，对栏目的赞助商来说，实在是有失厚道。对不起，我的职业素养只教会我对社会公众讲良心。贵集团的这次行为，已经严重影响了阳光的形象。你们现在有2个选择：第一，主动承担违约责任；第二，立刻消除社会影响。当然了，消除影响，一定要消除影响。我们连续做5期的节目，来宣扬阳光的正面形象。可是我看叶主播的态度，好像不肯善罢甘休啊。龚总监，我们之间的合作呢，是建立在叶主播的态度上的。樊星，你就表个态嘛。我的态度从来都没有改变过，我会追踪到底，直到阳光正面给出答复。哎，别，肖总啊，我们绝对不会再重播这个节目。我们绝对会报道，这涉及到原则，我会坚持。如果您不同意，没关系，我主动辞职。哎，樊星啊，凡事好商量嘛。肖总，还要告我吗？戏演的真不错，我看老广都被你气疯了。那我能当个影后吗？好啦，到底查出来哪些人参与了吗？还不是林叔他们那帮人，仗着跟董事长多年的情分，倚老卖老。但这次他们做的实在太过分了。这次真的谢谢你了。我可不是为了你哦，我是为了我的公众。所以以后有消息还是得告诉我吧。哎，别人家的女人呢，都要他们的男朋友给他们买名牌包、买车什么的，只有你叶繁星，要消息。所以，我不是别的女人。好。虽然我不是别的女人，喜欢那种奢华的东西，但是也不代表我不期待礼物哦。我哪敢忘记啊？那，这次去新西兰帮你准备的。哇哦，我还真是喜欢这种来自大自然的礼物。好了，我会好好珍藏的。一直都说要去旅游啊旅游，看来短时间内是实现不了喽。繁星，你这样当我的秘密女朋友，会不会觉得委屈啊？那肖大总裁偷偷摸摸当我男朋友，不觉得委屈吗？我觉得特委屈。叶主播，别回头，有人拍照。绿灯了，快走！拜拜！外卖来了。哎，四月来了。自己拿。你怎么才来呀？我都饿晕了。这不来了吗？哎呦，闻香味儿应该是4月来了是吧？啊，
哎，等会儿，先帮我看看，左边还是右边？左边。信你的。哎，你知道我昨天去看传媒大奖了，你猜谁获奖了？哎呀，这个就不用猜了，叶繁星，假的不能再假的女人。不许诋毁我女神。不是，4月，你跟我在八卦界混迹多年了，从来没有见到过哪个明星不沾花边新闻的，所以叶繁星也不例外。我说没有就没有，你可不许无中生有。哎呀，4月，你知道我们风评工作室为什么能够在八卦界屹立不倒吗？啊，那是因为我们有节操的。来，跟我一起来喊我们的口号：我们不制造八卦，我们是八卦的搬运工。此处应该有掌声。先把上个月的爆料费和外卖费给我结了，800。记账找积极。喂，4月琪姐，我下月结婚，你报销那800呢，就算你的红包，怎么样？我一个人也吃不到800吧？那我就算你600，这条项链送你，抵你200。左卡一同款好吗？就算 A 货的话，也比你的红包贵。你看看，你照照。哎，我看看，这是叶繁星。这男的是谁啊？他朋友吧？你傻呀？这照片卖我400。不行，这是我偶像的照片，盖不过传。600。不行，这是原则问题。好吧，好吧，看你那样子，你卖给我也不知道是谁给的，好吗？4月，过来一下，帮我选件衬衫。我，哎，叫你呢，快去，快去，快去。4月，你来了，我来了。萧姨，哎，老米啊，你可真是有福气，女儿这么孝顺，天天都来接你下班。萧姨，瞧你这话说的，如果连自己妈妈都不孝敬的人，还有脸活在这个世上吗？啊，对吧？是。妈，不用等我了，我先走了。哎，4月，那你早点回来啊。好。感谢各位朋友们对我们阳光集团的监督，我们将继续向叶繁星工作室注资3000万。可是出了这么大的事情，为什么你们还要追加3000万的投资呢？其实叶繁星的职业素养赢得了我们的信任，也希望各位媒体朋友们能够继续支持和监督我们阳光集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提问。金， 3000万，我 get 到你的诚意喽。这还远远不够呢。我们在一起都已经5年了，我想是时候该给你一个交代。这里信号不太好，我出去跟你说。你要给我什么交代呀？这么重要的事情，当然要到最重要的地方去看了。神神秘秘的，要去哪里看啊？我之前去过一个地方，那里有全世界最美的星空，而你，会是我最美丽的繁星。晚一点事情处理完了再打给你，拜拜。谁的电话？
是同事。同事？那么紧张干嘛？没有。不是跟男朋友讲电话吧？不是，真的是同事。不是就最好了。别忘了你答应过我什么。不会忘的。妈，我当然记得你跟我说过什么，我也记得我答应过你什么。但是我在想，除了妈说的那种办法之外，是不是还有别的方法？你不用再想别的了。你忘了大师说过吗？你是水命，你妹妹是火命，你们两个是相冲的，而且家里的福气是有限的。如果你一个人用尽所有的福报，你的妹妹就没有办法回到这个家里了。就当妈妈求你了，为了妹妹，你暂时不要谈恋爱，可以吗？知道了吗？你也放心了，你的妹妹很快就要回来了。等她回来的时候，你不只可以谈恋爱，结婚都没问题。那我就放心了。叶繁星，早。我以为你平时站在台上领奖就已经很风光无限了，没想到还有这么闪闪发光的新闻点。我也想把这样的新闻点让给别人，但是没办法。小飞，通知媒体，开记者会。OK。坐，是不是闪闪发光，刺了你的双眼？It's none of your business, OK？ 哦，喂 ，Hello， 哪位？哎，嗨。谢谢。飞晶，你说这车里的照片是谁传出去的？别回头，有人拍照。今天请你吃饭呢，是有事情想请你帮忙。萧大总裁找我帮忙，这事我得掂量掂量，不一定同意哦。我是在想，我们在一起那么久，是不是也应该正式的见见你父母？怎么突然想到要见我爸妈呀？我们在一起谈恋爱那么长时间了，一直都没有对外公开。但是这一次，你被那些八卦娱乐泼脏水，我心里真是过意不去。再加上这段时间，我跟你爸因为阳光上市的项目，最近总是在一起工作。如果让他知道了我们一起瞒他那么久，他会怪我没礼貌的。好，那我找个时间约喽。谢谢了。哦，对了，我妈这个月好像在忙画展的事情，要不然等她忙完这个月，我们再找时间。老板，
老板，我来了。聂思月，你以后不用来上班了。为什么？你还有脸问为什么？你自己看，送餐期间到处拍人隐私，这次是叶繁星大度，工作室打电话警告了我们，下次碰到别人没准告到我们破产。你自己看。哼！哎，老板，你会跟风评工作室的人对峙吗？我只跟值得我尊重的人沟通。谢谢大家的关注，谢谢。再怎么说，我们风评工作室那也是一个有逼格、有高度的八卦杂志。叶繁星啊，叶繁星，我就不信了，我就不信你身上没有一点见不得光的事儿，你信吗？不信。你信吗？嗯，不信。反正我也不信。为什么乱发叶繁星的绯闻？什么叫我乱发绯闻啊？啊，不是你给吉吉的吗？吉吉亲口说的是你看到了，并且拍到了。婚礼进行曲呢已经响起来了，接下来现场的所有来宾、所有亲朋，让我们用掌声有请新郎新娘入场。哎呀，特别的激动，特别的开心。接下来呢，现场的所有来宾朋友，让我们通过一段 VCR 一起来见证两位新人从相识到相知到相许这个重要的时刻。来，这个小时候真可爱的，真般配呀！这不是新郎，对呀，那个是新郎，这什么人啊？怎么回事啊？又换了一个，男人，新郎，那谁呀？人就在现场呢。那儿是不是他？好啊你听我解释，你听我解释啊，不是这样的，听我解释，关掉！
好修理一下那个坏女人。上高中的时候我就看她不顺眼，仗着自己长得漂亮就瞎嘚瑟，害得你高3就退学了。她还给自己起了一个艺名叫 Gigi， 说是要出道。对了，她真名叫什么来着？王红霞。哎，这不给我的吗？啊，你喝你喝。所以我就说嘛，我这个人就这样，谁要是对我好呢，我肯定会报答他；谁要是敢惹我，我也绝对不会轻饶他。哎，虽然那个 Gigi 很可恶啊，可是你这样做，去破坏人家婚礼，会不会太过分了？哎，过分的是他好吗？要不是他一直欺负我，我能这样反击吗？最重要的是，叶繁星是我偶像哎，你看他，你看，他竟然乱发我偶像的绯闻，好不容易跟叶繁星建立起来的联系，全都给他毁了。叶繁星现在肯定误会我了。放心吧，他不会误会你的。真的？真的，因为啊，他压根儿就不会记得你。你和他之间呢，就是蓝海和纽约的距离，那是坐着高铁也够不着的。你就 let it go 吧。我可是他的老粉哎，让我的偶像误会我，还不如让我去死呢。不行，我得去跟他解释。一会儿繁星姐上完妆之后，你跟前排观众再互动一下，开场气氛是很重要的。去啊去啊去啊 ！No problem。嗨，繁星，嘉宾的采访稿都对过了吗？对过了，你先坐吧，一会儿化妆师来。好，亲爱的，先把项链戴上，我看看。你呀，永远都忘不了赞助商。哼。今天项链好看吗？哎，你们俩谁拿了？哎，你动过没有？没有啊。嗯，我也没拿过。哎，我刚刚出去拿水之前，项链还在盒子里的。赶紧去找找。找找吧，找找吧。奇了怪了。我这 ，My God！ 会不会被人偷走了？偷？什么？